来，电器店到了那个风扇了，现在装风扇。你在干嘛？你会弄吗？你不会弄吧？母货。先拿出来，仓库里的货拿出来装起来，发过来，货不是整齐的。然后这里的一个地方啊，跟我们在其他地方不一样，像我们湖南就会比较热，这个地方的话它不是很热。今年的话，这个风扇的话还跟往常卖的完全不一样，卖的还比较好，所以的话我们就直接从仓库啊，直接再补一些这个风扇出来。因为这2天的话，我看到陆续有人在卖这个风扇，因为太热了，这边没有空调，这边空调是没有市场的。风扇不像我们的风扇，我们风扇都是比较威力大的，是不是？就一小个，像那种对于我如果拿这个湖南去吹的话，我觉得没有一点效果，像吹那个毛毛雨一样。让我来给你搞2个。这个坏了。啊，这个坏了。那你给这个给我嘛，别动哦。那这个怎么扭开啊？它是反方向的那个。我靠！走开了。就这一个啦。然后把这个扇子弄过来，然后直接塞下去。这个有问题去啊？哎，不是有个屁股吗？哎，对，要放这个哦。放那个。哦，放这个胆的。这样。要扭得很紧吗？你啥啥？风扇有了，再把这个边收一下。应该也差不多了哦，买的也不是特别多哦。对齐了，然后再上去嘛。还要摆正的。对啊，你看。我以为只要能上去就行了。对，这个牌子的没听过。这个可以哦。哦，这个好大的风啊！哇，这个可以哦。这个风力可以。啊，这个都好。能推的已经带2个搞定，容易坏一些的。反正在这里的好多牌子我都没见过，你应该经常见吧，妹？嗯。像日本名啊，会有这3档杆杆的吗？这是档位，这60是档位吗？没事，那个可以拿。
到时候拿下去嘛，老板你一人一台，你最小的，他最大的。不是那个小的太小了，搞定。这个低价也可以处理。低价多少钱？低价咱还没有60块钱吗？ 60块钱也可以卖的。